他怎么解释？他说哈，已经泄密的秘密就不是秘密了。已经泄密的秘密就不是秘密了，所以我不知道他在讲的是哪一关。这不是说已经外遇的外遇就不算外遇吗？你不要连结这么快，好不好？类比错误，不是啊，这根本不合逻辑啊！所以我说哈，他到底是哪一个部分已经泄密的秘密不是秘密？因为当这个外交部给了这一些立委密件的时候，是因为就是国会议员有监督之责嘛。可是哈，这是第一层，他是说啊，那你已经给113个立委，是不是这个比较秘密？可是上面明明就写着密件啊。那第二层来讲是说，那徐小新是不是帮自己开脱？啊，今嘛同人知啊了，就不是秘密啦，哈。这个秘密的认定啊，在政府，在产生这个公文的人，他认为是不是秘密？如果他认为是秘密，他就在当时设定这个公文的时候，他就设定这是秘密。但你不能什么都设定秘密，所以这个已经成核过，就是说各个主管跟秘密认定有关的长官都认为这是秘密，你发给了立法委员，立法委员不可以自己认为这不是秘密啊，立法委员说，哎，这哪是秘密，这个之常识哪是秘密，但是你其实这样想，你也不能说这个不是秘密，为什么？因为认定秘密的不是你啊，我跟你说你不要跟别人说，你如果要跟别人说，我就不爱跟你说，就是讲那些秘密，这个秘密认定的是政府，不是收到密件的人嘛？哈，这第一个。第二个，徐小新说，如果这个东西啊已经泄出去的秘密，就不是秘密，所以代表你知道那是秘密啊，不是吗？逻辑上是这样嘛？你知道这个是秘密，但这个秘密已经大家都知道了，所以它不是秘密啊，所以它原来是秘密啊，对吧？这逻辑上这样，那它原来是秘密，你怎么会把它泄露出去呢？然后他现在讲说啊，这个我是怎么尽我的职责？有哪一个国民党的议员有跟上去的，敢拿这个密件出来公开的？哪一个？一个就好。现在要挺徐小新的国民党立委，通通拿出来。挺徐小新的人蛮多的哈，有这个赖世葆啊、洪孟楷啊、叶元之啊，但是没有一个人敢拿出这个公文拿出来啊，因为您对2月1号开始这里为告诫您，敢嘛收过来封啊？也收很多封了嘛，赖世葆我看收超过1-2百封啊吧，伊做里位做遐久啊，你家己看过拢揢出來，我支持徐小新，这些都不是秘密，这敢让我恁看，泄露的秘密就不是秘密，会当安尼吗？现在国民党没有人跟呢，没有人跟徐小新，大家一起把办公室的那些全部拿出来，徐小新这个就是犯了一个很大的错误了，因为外交部已经一个啊，那外交部去告就进到了地检署，接下来进到法院去审理了。这个案子啊，我判断会有事、啊，会有事。但是光利用徐小新，搞不好可能是什么缓刑啊，什么诸如此类的、哦、那因为这个可能大家年幼无知，他也搞不清楚，然后就把这个事情给拿出来讲，哦，拿出来讲。所以这个他应该承认错误了，要卖个贼啊！你一拿被盖小贼，那以后大家这个国家要发任何的机密文件给徐小新的时候，都要想一下。中华民国的公务员想清楚，当你要发一个机密文件给立法委员徐小新的国会办公室，你想清楚，因为这只要发出去就不是秘密。因为只要发出去，徐小新认为这不是秘密，他把它拿出来公开那一刻就不是秘密，这是徐小新的逻辑，这是中华民国的国会议员，而且他公布了那一些内容，真的会害到我们的外交，以后没人敢跟我们做朋友啊。对。中华民国的这个外交，因为处境哦没啥讲啊，所以我当时要透过一些管道啦，那些管道哦，可能嘛政府知影尔啦，咱其实都唔知哦啊，所以这些事情以后中华民国要去做这些邦交的时候，因为咱都没邦交国嘛，要做实质外交的这些动作，搞不好出国去是找一家公司，是找一个协会，是找一个教授，是找一个学校，找一个 NGO， 找一个非营利组织。这个都很有可能，就按照各国的这个状况都很有可能，但是我们中华民国就是这样出去了，我们还是会把这个秘密告诉立委。可是不然我们怎么知道，哎，如果这个密件没有出来，我们不会知道我们协助乌克兰是透过捷克，哎，对对吧，我们而且我们基本上是不想要让
就是公开，其实啊，原来我们的好朋友是杰克，杰克可以帮我们到那个忙。你看，今嘛阿强啊，是不是要去找杰克的麻烦啊？而且，比如我们请杰克帮忙的是医疗器材嘛，那不是讲哦，上面创等啥八代无人机，叫杰克可以给他倒播，不是呢？是医疗器材。对。那对乌克兰来说，我们的帮忙只是一小部分呐、啊。对乌克兰来讲，人家美国上面人支援那个路贼啦，我们支援的只是一小部分，嗯，那这一小部分还被拿出来讲，哦，拿出来讲，以后捷克要跟我们合作，捷克嘛，惊惊嘞，讲以后哦，我甲恁斗三工，啊，恁那国会议员，搁甲阮的名讲出来，搁甲阮捷克迄个什么研究院迄个人的名，对，橡皮上面拢吹出来，那以后这个他们那个什么会根本也不敢帮助中华民国，爱造成我们的外交的处境会更加的困难。这个你不要把徐小欣说的那么坏，真的、啊，其实他是蠢啊。那这样有比较好。对，这徐小欣的三大无知，第一个对保守机密的无知，机密就是机密。刚刚那个阿川也讲了，机密不是你认定的，是发那个公文的人认定的。那你最可笑的是，你拿了这个机密出来，你还把它贴起来，贴了一部分，那就是什么？那就是你泄露部分机密嘛。嗯，泄露部分机密跟泄露全部机密一样是泄露机密啊，你就坐实自己的泄密罪了嘛。你这是非常蠢的事情。第二个，你对国际政治的无知嘛。你这边你就看，就在那边乱连连看哦，这个萧美琴去捷克访问，然后一定是我们给了捷克1000万美金，他才会让他去访问。拜托你好不好？捷克议长多早，国会议长多早以前就来台湾了，在我们两边交流互动已经好几回了，演讲，然后还讲哇西台湾狼，对不对？多感人的那一幕、嗯，我们跟他很早就很好了，不需要靠这1000万，而且这1000万也不是给捷克的，所以你对国际政治你也完全的无知。第三个，你对外交援助无知。今天我们台湾有这个困难，我们要帮乌克兰，要担心到乌克兰的立场、中国的压力，因为任何一个国家跟中国建交都是要承认一个中国原则的，所以我们这样闪闪躲躲、弯弯曲曲，找一个民间组织，也不是你指控的公司，然后请他在。而且我老实讲，这外交部真的很有心，就说希望你这1000万买的医疗器材有300万、400万是跟台湾买的，因为反正你要买嘛，那你也不见得买得到，那你跟我们买，是不是在我们援助他们的同时，也帮助到我们的产业？所以这是一个好意。被你讲成什么啊？这给绿油油的，给什么什么什么，给这个蔡油油的，为什么不公开招标？这是外交好不好？外交跟国防叫做机密好不好？亏你还是国防外交委员会的，你还在那边讲说这个要公开招标，是他们买，不是我们政府买，好不好？所以我觉得这三大无知也就造成了徐小欣的三大恶意。第一个，伤害乌克兰的人民，乌克兰以后没有办法得到中华民国的援助了，虽然援助不是很多，但是我跟你讲还不止这个，我们也送了无人机过去。那你现在要不要讲那个经纬公司有问题？那对，这样然后伤害了台湾的外交，这样子将来立陶宛也好，波兰也好，大家都会怕嘛。对，这是密约，就是别人不知道，我们就可以。但是台湾有这个立法委员会出卖、啊。对啊，对啊，你这样子，你现在想像你现在中国的外交部一定就开始找捷克的麻烦了嘛？哎、欸，你不承认一个中国吗？你为什么帮台湾做这件事情？是不是以后不敢跟我们来往？这对我们的外交是很大的伤害。再来你就伤害政府的形象嘛，这一点钱你就随随便便无凭无据就说哦，你这个就是你们这个就是给你们自己的厂商又来这一套，你拿出证据来。所以重点会造成这样是徐小欣的三大懒惰嘛。第一个他就不调查不核实嘛，每次东西就手机拿出来这样比一下，哎、欸、你们看就这个，然后你有去调查吗？你有去调查这整个经过吗？你去看一看以前人家在接币的时候是怎么接的，你这叫揭弊吗？欸、他基本上就是拿着外交部的资料拿出来摊开来讲，那个叫泄密，不叫揭弊。对啊，因为你也没有去调查。如果这里面我们当然说好，你可以监督，你当然说这里面有问题，你去调查。那你有没有去调查嘛？你有没有去核实说这中间的钱哪一笔不见了，哪一笔跑到哪里去了？那第二个，你有没有提出证据？你也完全没有提出证据嘛？你连我们在讲你的房子什么的，起码都还有这些真凭实据，你一点证据都没有。哪一家公司做到了这个医疗器材的生意？那捷克的哪一个政党受到了我们的影响？
人家捷克是多党制哎，我有稍微打听，还没打听到。所以最可怕就我打听到这个传闻。我这样举一个例子，不好意思，借用思纲，听说有一个支持柯文哲的企业，想要赈济花莲的这个灾民，所以呢。但是因为不方便直接把钱交给他，所以透过思纲，你把这1000万我没有收到交过去。对，然后呢，这1000万中间呢，有很多是买，就是说他其实企图影响，希望你来加入民众党。哎，对，因为他们是亲柯文哲的，所以希望你能够加入民众党，举例嘛，帮民众党多增加一席。然后呢，你在这个帮助花莲灾民的这过程中，因为其中1000万有300-400万是要买这个物资的，所以呢，你就拿了这些物资给你的这个张友友们，然后让他们谋得，让他们得到好处。你觉得我这样的话有没有道理？我这个举例非常的歪，对对对对，这其实我就是徐小新的逻辑，我也是听说的。我去打听过，这好像是谣传，也就是说，我刚刚讲思纲这话，我收回，他完全没有这些事情。好，但是我刚刚讲完，如果连思纲自己连大家都觉得这样很离谱，那徐小新，你对我们的外交部就是这样的离谱。还有一个人讲完你会吐血，是黄国昌啊。黄国昌说什么？他说看不出来徐小新哪里有泄密。他看不出来，他当然看不出来啊！黄国昌今晚把酒给我拉了，他现在什么都看不见了。